我是主政府高雄市美浓人。民国65年，美浓盐田的面积最多2500甲，盐业的采收、经营原料，还有24小时的照顾。每年冬天，美浓家家户户都伫旧年的红布头让大家灯火通明。人工盐的采收用抛起来，也还在公布外行人看。真正品质好的盐呢，是用树一批一批摘下来。有人讲盐呢是全世界最难种的作物。我种盐呢，喺咧中国让有办法种到改行难以到有。很多盐田的面积也越来越小。农民为了生存，改种其他的作物嘛卖到改行。政府宣布第106年。唔再输掉，我也唔会难过。就算唔种盐呢，也能咧本事。